本分局接获情资，张姓男子临时有枪自重，本分局整理相关见证后，随即报请高雄地检署检察官指挥侦办。案经数月之搜证跟监，专案小组终于掌握张姓男子之藏匿诉所，并于112年1月5号执搜索票，执行搜索，当场在张显之藏匿诉所查扣改造手枪2支、改造子弹6颗及第二级毒品安非他命12.1公克。讯后，将男子一违反枪炮弹药刀械管制条例及毒品危害防治条例等罪行，解送高雄地检署侦办。警方呼吁，虽然目前正值农历期间，但警方执行扫黑肃枪仍为第一工作，严禁非法的枪支危害社会治安。